中横公路慢行，被称为台湾后山净土的花莲，东临浩瀚太平洋，西倚雄伟的中央山脉，好山好水，还有温暖的人情味。阵阵香味，原来是早餐豆浆店飘出来的，热腾腾的烧饼、锅贴，的确料好味美，而且价钱公道，带着大大的满足。我们启程小旅行，一路上花草树木丰富多样，抬头看蓝天、云海、群山，更是美不胜收。说到花莲，不能不提到的，一辈子至少要来走一趟的中横天祥太鲁阁。爱去旅行外景小组邀请您在阳光明媚的现在，一起去体验中横之美。第一条贯穿台湾险峻中央山脉的横贯公路——中横公路，全名东西横贯公路或中部横贯公路，简称中横，是台湾第一条串联东部与西部的公路系统，与南横公路、北横公路并列为台湾三大横贯公路。中横公路于1960年5月9日开通，当您看到外观是中国宫殿式风格的这座牌楼，东西横贯公路六字镌刻醒目，牌楼就是串起东西岸，从海平面直到3000多公尺合欢山区的中横公路起点。令人憧憬的太鲁阁国家公园是台湾第四座成立的国家公园，园区山林景观丰富，最有名的就是大里岩峡谷景观。湛蓝天空下，沿着利武溪走，有高耸群山，还有蜿蜒的溪流贯穿峡谷。发源于合欢山与奇莱山北峰之间的利武溪，流域中有大里岩地层铺砌而成的河谷，极其秀、幽、胜的风景，让人流连驻足。进入中横公路，大自然鬼斧神工的峭壁、断崖、峡谷，以及连绵曲折的山洞隧道，所有山川之美，怎么看就是赞叹。在太鲁阁国家公园内，步道修筑于峭壁之上，仰望可见峡谷之峻，俯可见水与石的依恋。大大小小的步道可以针对自己适合的难易度去挑选走走。太鲁阁国家公园有将近六分之一的面积是被3000公尺以上的高峰占据，因此一路上壮丽的峭壁河谷叫人惊叹连连。美景当下，开车的朋友们尤其要注意交通安全，或者搭乘大众运输工具也是不错的选择。溪畔水坝是利武溪流域中唯一的一座水坝。1978年台湾光复后，整建为今日所见之闸门水坝。看看树立在眼前壮阔的景观，再想想那些开创英雄，没有他们筚路蓝缕的开发，哪能看见现在鬼斧神工的峡谷奇景、地理景观，还是幽静美丽的山中步道。部落湾台地是利武溪下游的大型双层河街，太鲁阁语的意思是追踪利武的地方。现今太鲁阁国家公园管理处在此成立管理站，并规划成原住民特色的园区。走上观景平台，听淙淙水声，
跳奇岩峭壁。从天祥到太鲁阁，20公里举世罕见的太鲁阁峡谷，是一部让人叹为观止的地质史。崖壁峭立，景致清幽，因而名列台湾八景之一。整个中横公路路况不错，让我们可以安心的慢慢开着车，欣赏山谷之美。迎面而来是一座横在山谷间的白色拱桥——智慧桥，串起两座绿油油的山林，景色秀丽。旅人们来到太鲁阁必访的精华景点天祥，是太鲁阁国家公园最热闹的中心，有住宿、饮食等服务。详细的旅程说明，您可以到天祥管理站、文天祥公园、基督教堂、中横故事馆、梅园、福园。如是冬季时间，就可以到梅园欣赏梅花。来看看这紫色花，很美丽吧？这个是什么花？我们要开始考大家了。这个漂亮的花是什么？答对了，它叫毛地黄。看见这座呈现肌肉力与美的原住民雕像，就知道我们来到了合欢山隧道。它是为开辟中横公路所新建，位在花莲县与南投县交界，也代表我们准备告别中横了，越煎越好了。没有关系的，没有关系。同一个菜园，真的吗？我讲实话，我不会骗你，同一个菜园。公路台十四甲线旁，沿路看见高山蔬菜、雪梨、苹果，都来光顾一下这些辛苦工作的蔬果摊吧。我们边走边看，边问。边学，这时也来让大家长一下知识。您知道它们是什么吗？好的，现在公布答案。第一张照片是草莓树，第二张照片是蜜苹果，第三张是红皮李。
湾山，然后这边是松雪楼，然后现在呢，现在是五月的时候，天气非常寒冷，来这边真可以忘去一切烦忧。像我们现在这个状态呢，雪的积的厚度就是零，因为根本没有下雪。3058是什么呢？各位观众朋友可以猜猜看哦，哈哈哈，3058是海拔啦。如果您看到这招牌3158咖啡店，恭喜您已到达最高点五岭。因为台湾疫情警戒提升到第三级，所以五岭观景台、五岭亭暂时封闭了。天生万物以养人，感谢我们所拥有的，珍惜大家所拥有的，健康是无价之宝。愿天佑世人，赐予大家面对劫难的勇气，克服劫难的智慧，平安度过这场全球灾难的新冠疫情。